摆出必胜姿势拍竞选照片，国民党桃园市议员跨区找母鸡，侯友宜脸上笑意藏也藏不住，但眼前文大宿舍问题要解约，下一步怎么走？昨天第一个时机，因为公司已经跟文大大学就有接触了，那其实都发局来一个行政指导两个月，我想这两个月拖来拖去，学生的住的权益就受到伤害了。解约之后，宿舍学生该何去何从？侯友宜把炮口对准台北市政府。都发局内部的两个单位解释前后不一，互相矛盾，让市民无所适从，不能用一句行政怠惰就把这样的个含糊的事情把它拖过去。甚至我看连科比也不是很清楚这华丽的解释到底是怎么一个解释法。话说得好无奈，但侯友宜之前不断强调财产是娘家拥有，但绿营市议员参选人从新北市金发局公开资料中整理出右翼公司股权变化，发现右翼前身友友投资公司设立时，任美玲拥有2500万，股权中的2400万占了96%。2001年，侯家母女四人资金变成2450万，占了98%。但到了2004年，变成100%持有右翼公司，质疑娘家就是侯家，合理的怀疑他是为了要规避这个税务，所以他把这个产权慢慢的从妻子的身上转移到他女儿身上。人家质疑说那个股权，谢谢大家。听到关键字，侯友宜闭口不谈，都没交代，但不是不说就能让这场牵动新北市长选情的政治风暴顺利落幕。三立新闻方博峰、叶婷 SNG 小组新北市报道。